怎么会有人跳舞不是惊艳观众，是惊吓观众啊？韩国歌手鸟叔在演唱会上的一段热舞，让旁边的美女伴舞都黯然失色了。上一个这么不顾观众死活的韩国人还是朴正英。作为韩国3大社之一 JYP 的社长，他空有一颗想当爱豆的心，却长了一张颗粒无收的脸，在颁奖礼上和女爱豆劲歌热舞，直接把王嘉尔吓成了表情包。不过朴正英这雨衣造型还算保守了，漫威蜘蛛侠的扮演者荷兰弟直接穿上了女装。为了鼓励因穿女装而受到霸凌的男孩，他在节目上模仿蕾哈娜跳 Umbrella， 视觉冲击力直接拉满了。别以为只有外国人这么离谱，咱们国内歌手的黑历史也有一箩筐。陈奕迅就因为演唱会上的一件奇葩服装被笑了好多年，因为很难不幻视葫芦娃里的蛤蟆精。陈奕迅的衣服还能怪造型师，但邓超的丑衣服绝对都是他自己要穿的，甚至还来了一段肚皮舞，把一旁的孙俪都吓到没眼看。同样痴迷各种奇葩造型的还有二手玫瑰的主唱梁龙，浓妆旗袍、高跟鞋什么的对他来说都是家常便饭，就跟他们乐队的歌一样荒诞。这样的风格你会喜欢吗？欢迎留言，咱们下期再见。